终于有时间来好好介绍这一台尼亚腾，已经露营了好几次了，也几乎都没有进露营区，所以车边帐都没有什么打开。这一次好好把它打开来，全部的东西都把它装备好好介绍给大家。亚马40维斯 2.6， 然后在淘宝买了这些，一个几块钱而已，挂钩可以挂这里，这都可以挂东西挂灯，很方便。小叶旋转椅，下面有四个螺丝要解开。不过这个就是有一点麻烦，所以我现在都把它转到后面去，直接就不用再转回来了。因为毕竟它要卸这个四个螺丝对准再锁上去，真的。有点累，这边有一个鞋柜，本来想说要做鞋柜，后来发现它都放长条的东西，所以塞很多东西。长条的东西，这个皮亚马车边帐的杆子就不直接放这里。接下来呢，介绍我们的前客厅模式。哎，水槽放回去，桌板在这里，也是收纳到上面去。桌子，然后刚刚泡的咖啡，放在这里。喝咖啡看风景，柚木的。这个也是做的非常的不错，很有质感。很宽，85公分。37公分，这边也可以吃，旋转客厅模式。然后再来就是介绍一下床椅的高度，因为有蛮多人也问我的，它这个高度就是地板上去的，地板上去大概34公分。然后我坐上去的话，等一下哈。接下来介绍一下水槽。这个水槽呢，它是这样子，然后拿起来可以使用。不过它有个小小缺点，就是如果能再靠过来这边，整个移过来会比较方便，因为我的刷牙洗脸啊都要往前伸到这里，靠自己身体一点，刷牙洗脸会比较方便，才不会滴到这里来。然后这个水槽呢是这样，都可以动。马达按下去就有水出来了，这都可以直接喝的。
清水桶，这个15公升，直接就马达打开，就可以喝水，方便。另外，它还有做，我们还有做一个空间，这里放这一台顺热饮水机，泡咖啡什么的都很方便。这个就是用，也是用魔鬼粘锅具。然后老板这里，我们改装厂这里还做一个弧度设计，才不会挡到他维修的时候的不方便。顺热饮水机非常好用，不要都不用煮热水啦，110电插下去，然后逆变器打开。滴了一声，然后先让它跑水，预热了，等于是让它暖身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泡咖啡啦。不知道看不看得到。我现在就是调95度好了，然后这样出水，直接就是热水。它的瓦数-800多，因为我太阳能现在在充电。1.1kW 这个顺热的耗电功率蛮大的。不过不用煮热水，瞬间就可以泡咖啡了，非常的方便。推，好 ，OK。接下来介绍我的水箱。这个水箱下面有做，我做50公升的，然后这边就是它的开关，这个按下去就开始在打水。这边就是出水口跟进水口，这个直接水管外面有加油站有那个水管插下去，然后就可以加水。这边是快速接头的出水口，直接这边接过来接电喷头就可以。洗澡了，水很强。然后这个是进水口，快速接头的，直接进水。然后我这里还有一个循环的，我就是装这个加热的，可以洗澡用。那下面放一个瓦斯炉加热。水从这边进来，跑，在这边加热，再进去就一直循环，水一直循环。然后这里就可以看温度，差不多40度就可以洗澡了啊。40度还有可能有点烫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外充电的，这就是外面接110的电，在倒影区接110的电，就可以插下去。直接充电，这是我的水箱系车底水箱系统，也是仓库买的，这上面非常的方便，塞了很多东西，让我全部的睡觉的东西都给它塞上面，很 OK， 很满意，还刚好可以挂一个投影机。等一下再来介绍投影布幕。我身高165，你看剩下一点点空间，所以建议170以下的人再来装这个。因为我如果开车不会坐那么平，开车想坐车。还有剩下3根手指头。
来，接下来介绍这个冰箱，我们是从日本代购回来这一排。好，我买只有买14公升。就是长这样，这个空间也是老板跟改装厂老板客制化的，然后只有一个槽，不过我觉得蛮已经够用了啦，出去嘛不会带很多东西，就在外面煮。然后它这个晚上睡觉都可能是坐太刚好会有共振的问题，所以我就把它弄了一些泡米把它垫在这里。现在声音就很小声了。听说这个牌子很耐用，希望可以用个20年的，不要坏。接下来就是介绍后尾门望海模式，后尾门客厅模式啦。中间这个椅子可以拿出来，桌子从这边的桌子拿出来用，刚刚好。这个椅脚28公分的，收折的，刚刚好放在这里，高度跟边柜差不多高。然后就可以在后面看海。OK， 车上有太阳能，太阳能板也是很好用的一个东西，遮阳。然后前面有老流板。这是友达的，听说他是说，老板说380瓦的。拖出来前面还有一些些空间呢，但现在充电很 OK， 一个晚上冷气吹一晚耗20%，今天这种太阳，一天8个小时应该就充回来了，都补回来了。所以太阳能板也是大推。这个就是电器室了，就这样，300Ah 的电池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插座，1、2，就是12V 的，就是 QC3.0。然后总电源，是水箱的。水箱表，然后后面的收纳空间就是这样，这一个大空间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柜子，这也是收微波的。然后这个有个尾门，咚。收纳空间大部分就是这样，大致上电器，然后中间一个，这边还可以挤一台脚踏车，我这做的特别长，本来是要放我的蛙鞋什么的，结果后来也是都随便乱放，有空间就塞。所以这个我们就压缩到这里坐的空间了，但是坐的空间目前载过好几个人都觉得很宽，因为后面都是最后都是用躺着睡觉，这个也不会去挡到，所以这个也是多一个收纳空间。讲一下我的充电的部分，这边做一个晚上一人睡一边刚刚好，这是上面一个 Type C。
后面尾门，这个就是110的，110的，这个 USB， 这个是 12V， 这个我都用得到。尾门模式，然后我前面的面板就是没有，中间这里。USB 的多做一点没关系啊，因为车上很多需要用到 USB 的。然后这里110，目前都很够用。看，太阳能一直在充电，充到满了。马达插座、冷气、照明的面板，然后这个就是水箱，清水箱。